我俩在一起2年了，他对我前后反差特别大，之前干什么都想着我、宠着我，现在根本就不在意我的感受了。我现在每天忙工作都忙不过来，哪还有多余的心思天天围着他转？他一点也都不体谅我。最开始跟他在一起就是因为他性格好，很简单，然后能给我安全感。但是他现在对我各种防着，什么都不告诉我。他就是被我宠坏了，我都在怀疑他根本就没想着跟我结婚。之前都是他上赶着我，现在好像我上赶着他一样。我就想问他到底还想不想处了。掌声有请这一对，有请。男嘉宾小陈，24岁，来自河北，是一名司机；女嘉宾小金，23岁，来自黑龙江，是一名业务员。来，有请两位，有请。欢迎两位哈。谈恋爱多久了？2年了。以前是同事是吗？是啊。谁追的谁啊？当时？我追的他。那会儿在同一个单位是吧？对。啊，现在不在了。就是因为你们俩谈恋爱是吧？是的。喜欢那姑娘什么呀？长得漂亮，然后也会过日子。哦，漂亮会过日子。现在处了2年了，有问题了啊？怎么了？女生说吧，一肚子的委屈。我就是觉得刚开始他对我特别好，然后现在就是什么事儿都不告诉我，什么事儿都不跟我说，然后瞒着我，还骗我，还背着我跟别的小姑娘搞暧昧。有。咱一条一条的说吧，先说怎么瞒着你骗你，好不好？这个就跟他跟别的小姑娘搞暧昧的事儿就是在一起的。行，那我问的不好，你就把这事儿都给说了吧。之前吧，我看他手机，发现他给那个小姑娘转了5000块钱，说给那小姑娘还信用卡。啊，其实是这么回事儿。那个他自己花钱买了个包，然后呢，就是花钱给人家买包了呗。不是那个，他说不说要还了吗？他跟我说过，当时你也看见了。是，但是你不说什么不用吗？不，你让他把事儿说清楚好不好？来。然后之后那个他说过，他说就是要还我，然后当时我也就是没介意，我说那个你看你有钱再还嘛。之后不，你把这事儿来龙去脉再说一遍啊，我没听明白，没听懂，别含混。因为之前就是那个我们单位有一个女的，她买包刷信用卡买的，到期限的时候她找了我，她说那个让我给她拿5000块钱。然后当时我一看他挺那个辛苦的，我就给他就出了这5000块钱。不是，是同事只能借，就是借嘛。然后他就感觉就是我俩有事儿然后就一直就说。那你到底是借呢还是出啊？他就感觉就是我不想要，就是当时好像就是我给他一样他看到这个就是实际是你借的是吧？对借了同事5000块钱嘛。不是光这5000块钱的事儿，就还透支卡可以跟他亲戚朋友借呀，就女性朋友也可以呀，为啥非得跟他借？而且同事的关系能借这么多钱吗？那你都没给我5000块钱，说让我买个包，那不就等于变相给别人买了个包吗？这钱后来还了吗？我不知道啊，他也没有跟我说。而且根本就不光这5000块钱的事儿之前有一回我是要办身份证，就特别着急，明天要用。然后那个我就跟他说，就让他来接我，我去取身份证。然后他就我这儿忙，就走不开，就这样的。然后我跟他说了好多次，一遍一遍打电话，后来实在是推不了了，然后就来了。就是他去送我的路，然后去超市买水，然后他手机弹出消息，然后我就解开了嘛，我就直接解锁，我就看了，就是那个买包那小姑娘。然后我看他给那小姑娘发的今天不能那个接你上班了，还发了个拥抱的表情，拥抱。不是，当时是这么回事儿，因为这小丫子吧是。当大学毕业，他是前台，每天都要站着，都得9个小时吧。然后看他挺辛苦的，正好我俩也顺路，我就烧个车给他带一下，是这么回事儿行吧，你们俩谈了2年了是吧？对。想过结婚的事儿吗？想过，在过年的时候，我跟他提过，我说那个咱俩不行，就是选日子把婚定了。然后因为这事儿就出了一件事儿，什么事儿呢？他说结婚，我觉得他就那种嘴上想结，根本没有什么准备，也没有什么实际行动就也没提亲什么的是吧？没有，就是他自己就跟你一说是吧？对，就跟我说。问题是当时他家那边有那种习俗，就是要30万块钱彩礼。这么回事儿。然后要30万的彩礼。对，然后我跟我家老太太说，我那个父母这边肯定是不乐意，他是图你钱呢，还是图你什么呢？就感觉我俩这感情特别虚伪了。女生怎么了？
怎么说根彩礼本就不是那么回事儿你看难受了啊。我们东北就有那个习俗，就是结婚有彩礼，但是我要这个彩礼也不是说把这个钱拿到我们家，我的意思是我们两个结婚那肯定就是过日子嘛，柴米油盐酱醋茶肯定得花钱呢，养孩子不也得要钱吗？那也不能说今天买米，然后就回家他跟他爸妈要，我跟我爸妈要啊。那你们干嘛不自己攒点呢？每个月攒点不就行了吗？年轻人现在我也想到攒钱了。过年之后我就跟他说，我说那你每个月把你的2000块钱工资给我吧，然后那个我给你收着。他就磨磨唧唧的，就是推三阻四不给，然后跟我说阿姨放你那儿不合适，就是我用的时候不方便，什么有应酬，就跟我说了一堆，意思就是不能给我，就是防着我，就是好像我要花他的钱一样。因为什么呢？就是你像我要都交给他的话，因为我现在朋友结婚，然后你包括生孩子啊，随礼的地方比较多。你说我放他那边吧，就感觉不方便。我用钱我还要找他要，特别不方便。当时我都跟他说了，然后他因为这事儿又去吵人家了。我就是觉得，那既然都说了，他说那个什么他刚工作，就是说什么没有那个经济基础，拿不出那些钱。我说那咋呢？就总要有实际行动啊！我也是这么想，我也不是要花他的钱，就是这个钱就是我们俩存的，就是为了以后啊。是。女生说我是更长远的考虑，你怎么不理解我的苦心是吧？就刚开始我们俩搞对象的时候，出去吃饭呐，就是什么看电影啊、逛街啥，都是今天你花，明天我花，就也算等于 AA 了呗。这半年开始吧，就总跟我说什么钱不够花，什么应酬，哎呀，咱俩就得省着点花。现在应酬是多吗？现在应酬是多呀，每天都出去喝酒，然后就跟我说什么钱不够花，然后那个基本上出去现在都是我花钱了。干嘛每天出去喝酒啊？你不是开车吗？职业不是司机吗？是的，因为我生活圈里边，比较好面嘛，然后朋友也比较多就是，喝酒的事儿也比较多。我们俩刚开始搞对象的时候，我知道他喝酒，我就跟他说过，我说我特别烦喝酒，然后我也特别讨厌酒蒙子，然后他也跟我保证，就是说以后啊不喝酒了，只要你不让我去，我肯定不去。然后刚开始也确实是每天就都跟我待着，然后我俩一块儿吃饭呢，一块儿看电影。现在就是，别说逛街看电影了，就是喝上酒，我给他打电话。一遍的打了得有7、8遍，根本就不接。那你说大晚上的出去喝酒，我多担心他呀！打完就是不接，那你说一晚上我都睡不着觉啊。然后第二天早起是跟我解释啊，那个我就喝多了。那你喝多了不想我这一晚上睡不睡觉啊？他根本就不替我着想，他就只想他自己。而且他喝酒能连着喝1个月，他已经就是刷新了我的3观啊！我长这么大，我没听说过谁说能连着喝酒喝1个月，连着喝1个月，天天喝？对，天天喝。其实在这儿他之前就我没当司机这一段，我喝酒确实挺严重的，一直天天晚上基本都是在喝，事儿也比较多。但是认识他之后呢，我已经真是克制不少了。比如喝多了，我都会，虽然说晚上没跟他说，但第2天早上我绝对跟他说一声，我说我昨天晚上喝多了，回家了，我没有出去瞎玩，我都会跟他说的。明白。女生今天你们俩谁要来的呢？我要来干嘛呢？我就是觉得他前后反差特别大。我觉得他刚开始对我，对，刚开始对我好的就不行，现在就是我上赶着他，然后他都觉得我挺烦，还觉得爱答不理的。之前我就是觉得他特别单纯，然后也特别简单，然后我觉得他肯定能一直对我好才跟他在一起的。现在我觉得要不然就是他太能装了，隐藏的太深了，要不就是他根本就不是我想的那样的人。那你来干嘛呢？我现在就不知道，就他总跟我解释，总说就是没有，然后我现在也不知道我俩到底就是他跟我说到底是真的假的，他还到底想不想好，就这些问题他能不能？就是你现在不信任他了，是吧？你试图重新建立信任的关系，是这意思吗？喜欢这姑娘吗？喜欢。现在还想娶她吗？想，我心里边真是一直有呢，就是生活中有她，我就心里边很知足。跟那女同事没事儿吧？真没有事儿，如果有事儿的话，我今天也不会来这儿了。我感觉。那你现在这个喝酒到底是因为什么呀？是因为控制不住有酒瘾啊，还是？不是的，因为现在我这个年龄本来就是生活中朋友很多，包括现在领导什么的之间都有事儿。女生不太信他说的话了，是吧？他什么事儿都瞒着我，然后什么事儿都不告诉我。以前什么事儿都会跟我说，现在什么事儿都不告诉我，而且骗我。就是除了他给女同事买包或者借钱吧，还有什么事欺骗了你？
他出去喝酒，其实我每次都知道他是就是跟他那帮朋友。然后他跟我说啊，那个我领导跟我领导喝酒推不开，哪有领导连着叫你喝酒，天天叫你喝酒，这不是骗小孩呢吗？我也不傻，我能就是在喝酒的问题上也骗你，还有什么？就是之前他出去玩，出去旅游，然后那个就我去接他嘛，他那个手包拉开就有个手链，然后我还琢磨呢，我说是不是想给我买个东西哄我开心一下，然后我也没吱声，都过了1周了，然后没有信儿了。我现在压根儿就不知道这手链是怎么回事儿。没有，那个手链是当时我回来是给我姐姐买的，当时我就忘跟她说了，后来发现的时候，每天都给我吵这事儿，解释遍了，然后到现在一直也是。这事儿不用解释，问问姐姐不就好了吗？亲姐姐吗？他哪有亲姐姐呀？再说，他给他姐买手链，他不可能说给他亲姐姐买手链，不给我买手链啊。但是他哪有亲姐？你哪有亲姐呀？我外边就是认的姐姐比较多。哼。好吧，你们看看怎么办吧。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你有几个姐姐？我大概家里边的话，我舅那边全是姐姐，然后你说你认的姐姐？认的姐姐大概有4、5个吧。认的妹妹呢？没有，一个都没有。那个小妹妹呢？普通的朋友。普通的朋友，你1个月挣2000，她要还信用卡，你眼睛都不眨就帮她还5000。哦，不是，我1个月5000多。1个月的工资帮她还信用卡呀？当时也是，我看她就是挺着急的，出于这个，然后她说她要还我，我也没多在意。其实，我觉得姑娘你很清楚她是一个什么样的人。有哪个男人说：“哎呦，我就心疼这小姑娘一天要站9个小时，这只是普通同事吗？或者是普通同事，但是她心中就是会处处留情啊，会有姐姐啊，会心疼妹妹啊，会觉得她不容易要送她啊。也许这么多情当中有你的位置，她对你也有情。”但这个情的分量占了多少，又能因为对你的情而屏蔽到其他的姐姐妹妹的情有多少？我觉得你心里应该有数。再说说你喝酒，其实喝酒是为了什么？你不就是爱热闹要面子吗？这个台本上有一句话说，你还带着女朋友去见兄弟们喝酒啊，说看我这女朋友漂亮吧，炫耀虚荣。其实和你喝酒的时候心态一样，所以你自己问问你心中对你的女朋友还剩下几分情？你根本就没有想清楚，你要和这个女人在一起，未来的生活是怎样的？你们连积蓄都没有，你还要借钱给别人5000块，还说什么时候还随便？你有那个能力，自己的女朋友还管不好，去管一个小姑娘吗？你好博爱啊，姑娘！我觉得走到今天，你应该能够看得懂他的心里在想什么。以后的路还很长呢，去选一个自己爱的也爱自己的人吧。这是我的感受和建议，只是一个角度供你参考。谢谢。问几个问题哈，同事为什么要管你借钱呢？因为我心地就是比较善良，在公司的话就是乐于助人那种人。你是对所有人都这样吗？对的。那你对他呢？你可以直接借给人家5000块钱，而是不用还的这种感觉，2000块钱都不可以搁在他这儿吗？因为借那个人的钱的时候，我也是考虑过的。但你为什么要借给人家还不要还呢？当时也没有多想，因为他也刚大学毕业嘛，完了，他说他每天要站9个小时，就是你还要上下班去接送他。他说过要还了，然后我就没多在意。还了没有？说快还了，快还了，还没还上。是的。跟朋友出去喝酒，别忘了你是做什么工作的，司机。很少听说司机能天天喝酒，一定会影响你的工作的。我相信不可能有老板叫自己的司机去这么喝酒，老板这是害自己呢。所以说啊，咱不要那么多虚的，面对你的爱人，你一定要拿出自己的真心来。如果心已经不在了，还要找各种各样的借口，那你就是一个骗子。我现在再问你，心还在吗？知道自己过往做错了吗？知道。知错就马上改，
迷途知返现在可能还来得及，关键在于他给不给你这样的机会了，拿出你的真意来，好吗？就这样。他平时叫你叫什么？媳妇儿。叫你叫媳妇儿。嗯。在你们那儿，同龄男女之间，男人称女人叫丫头，这两人之间大概是什么关系？应该是刚谈恋爱，或者是还没谈恋爱吧。他刚才叫那个女生就是那丫头。男人向男人借钱其实是没什么，女人向女人借钱也没什么。但凡是男人向女人借钱，又或者是女人向男人借钱，就不一样。在我看来是这样，除非是很多年的好朋友，或者是周龄40。那个女生一个月挣多少钱？肯定没你多吧？没有。所以，当一个女人向男人借钱的时候，能借多少，就代表这个女人在这个男人心目当中有多高地位。我们借钱的时候，内心是得考量一下的。万一我借不到的话，两个人都尴尬。有足够的自信，才敢去借。有多少自信，才敢借多少。一个刚刚入职的小姑娘，月薪也就大概在3000左右，却买一5000块钱的包，还借钱买，到现在都没还，足以见得这个女人认为，在她心目当中，她自己有多么有魅力。否则的话，她是当然不敢向她借的。一个刚入职的小姑娘，每天坐公交、坐地铁上班，太正常不过了。初入职场，谁不应该吃点苦？你就那么会怜香惜玉，还每天送她上下班。我不认为她跟那个小女生之间有问题，或者跟大姐之间有实质性的问题。她是好面儿，左一声陈哥，右声陈弟，她就肝脑涂地。其实想来想去，你好意思吗？他帮你攒钱，攒一部分工资，为了你们俩的将来，你不愿意。你5000块钱一个月工资借给一个很有可能没有能力偿还给你的小姑娘，就为了换来几声陈哥。不愿意接自己的女朋友去拿身份证，宁愿去接一个小女生上班，就为了一声陈哥。你觉得你这面子有意思吗？你刚才不是在说吗？你现在最迟疑的是，这是个老实人，为什么就变了？其实好的时候他对我挺好的，但我不认为是这样。他最开始对别的女人都挺好的，他对那女生不好吗？不是，他对我特别好啊。他对那女生不特别好吗？我问你，他跟你认识多久的时候，他会拿1个月工资给你买包啊？他说要给我买了，买了吗？我没要啊。啊，你是没要，但是现在你想要他2000块钱帮他存，他也不愿意给了呀。你去比吗？但是他还是给我买东西什么的。他是给你买东西啊，他也给别人买啊，他也送别人上下班呐，自己说服自己有意思吗？想找个理由证明他还爱着我，心里有我，有意思吗？如果一个男人爱你，就会跟你共同的规划将来。不说要把自己的钱交给你，自己至少得做点准备。一个男人如果真正爱你的话，他就应该正儿八经上班，不是每天要面子。太要面子的男人多少是没什么里子的，因为他的眼光、精力都花在了别人的眼球上，而没有花在自己真正的情感和将来生活的规划上。所以你说你自己辩解自己有什么意思？你大概现在又在辩解自己。刚刚涂磊老师说了，他跟那些女生没有什么实在性的关系，还有的救，没有发生实质性的背叛。但是我认为这比实质性的背叛影响还更大一些。他所有的行为都是要面子，包括主持人问他，你喜欢这女人什么呀？漂亮。带出去吃饭，你看我女朋友漂亮吧？所以他没有领悟到他跟你之间真正情感的存在。这是个浮躁的男人，我不是说他不能改，但是要看。好面子这事儿其实有的时候挺难改的，你自己考量一下吧。就这样。男生唯一的希望就是你能坦诚一点。徐总有一句话嘛，你要真的心里没他了，或者你觉得烦了，给人句真话，实心话。女生
摸着自己的心，问自己要什么样的生活。你要就是眼里揉不得沙子的人，那就别揉了，还没结婚呢。一起进入那几天和古方红糖真情60秒。在一起2年多了，我觉得你在我心里边挺重要的。我现在身上毛病确实特别多，但是你要相信我，我真的能改。2年的感情都是有坎坷的，我希望咱俩能这一坎坷能迈过去。我想用我这双手把你那颗冰冷的心给捧热。我爱你，和好吧。好，谢谢2位，请回。这个最后还就是考验女生抉择的时候了。来，请关门。来，有请我们的小花童，有请。谢谢你原谅我。来，男生好好的成长啊，多去帮他吧，好吗？